在抢返乡机票，才在订防疫旅馆，恐怕计划又要打乱。南非新变种病毒 Omicron 开始扩散 ，WHO 指出32个变异位点容易重复感染，令人忧心。它的突变点呢，在 Omicron 的话就有32个地方，在 Delta 的话只有10个，将近有10个地方。显然的，它要使疫苗的保护力下降，或者是使那个免疫逃脱的几率。应该是会上升的非常多。南非医疗协会发现 ，Omicron 88位确诊个案中，症状多是肌肉酸痛、疲惫、轻微咳嗽。相较 Delta 发烧、流鼻水、咽喉痛症状不同，确诊 Omicron 入院的多是40岁以下民众，未出现味嗅觉丧失。罗马儿童医院将病毒图像化，可以发现 Omicron 变异株相较 Delta 拥有更多的棘蛋白突变，多半位于与人体细胞相互作用区域，能更快适应人体。冠状病毒是不停的在突变之中，那荷兰有一个研究，就是普通感冒的冠状病毒，大概你每10年都会感染一次。但是因为它症状很轻的时候，我们都没有注意到它。如果打过疫苗或曾经被感染过，人体免疫产生交叉保护性，不至于重症。但面对病毒不断变异，打满疫苗仍可能被感染，快筛 PCR 未阴性几率恐怕也提高。3立新闻林凯全、李安宝台北报道。